네, 배가 안 났습니다. 고맙습니다. 양이면 제가 찍어 보죠. 有些是小鸭里面，小鸭里面应该是上这个位置，或者说在这个盒子里面，配件盒取出来，说明书，这个说明书建议大家看一下，第一次看，第二页是必须看的，以前没用过的是必须看第二页，然后这边有安装步骤，然后常见的问题，很详细的。我们需要用的就是吸管，压力表，这个压力表里面是有点甘油，这个有个塞子，然后收到之后这个压力表油是没有装满的，这个是不用管它的，都没有装满的，这个是运输过程中加的油，装压力表，这里面是预留了垫片，白色的，检查一下，两个，每个孔一个，然后这些密封圈，这袋密封圈全部是备用，一个都不能加，加了是用不了的。然后压力表装上，这是扳手，高配的才有扳手，一般有很多是没有带扳手的，每个版本不一样。扳手，然后用扳手紧一下。有些配置不一样的没有带扳手，就建议自己家里找一个扳手。这个不能太扳紧了，扳紧了这个容易滑牙，齿牙容易坏。然后太松了就会漏气，只要不漏气，紧一点就可以了。然后我们接气管，也是同样的方法，然后我们配件包里面要用的就是两颗螺丝，长的这个两颗螺丝，两颗螺丝，然后螺丝，两个螺丝先套挂进去一点，然后再开始同步拧下去。现在我们安装就是完成，大家看一下是什么样子的，这样的，这脚踏板这样打开，打气之前这里有个放气的螺丝，把这个螺丝拧紧，拧紧，如果有时候漏气就拿钳子紧一下，新的要让它磨合一下，然后我们现在空拉几下，这样拉几下，拉几下让里面润滑油润滑，然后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地方会有油，这个是润滑油，是正常的，如果多你通拉一下它会流下来，这个是润滑油，和摩托车自行车那个链条是一个道理，要定期在这个摩擦的地方涂点油，然后让它润滑，如果没有油这个地方里面的密封圈会摩擦，然后我们来测试一下，这个配件包里面有两个接头，两个接头，一个是测试压力的，螺纹的这个是汽车接头，这个我们等会儿教。卡住，这个接头是这样卡的，然后现在我们拧紧泄气螺丝打气，
答一下，检查有没有漏气。现在压力表指针不降，就说明安装完成，压力测试情况正常。放掉气，放气，然后这个一定要拧松，把压力气压表里面的气，这个、管子里面之前压进的气放掉。这个气拧松，把气从这个放气螺丝排出来以后，然后排干净之后，我们再取这个快接头。这个快接头也是这样卡。如果说打完气没有放气，取这个接头是不好取下来，压力高了完全取不下来，还要打开。这个气如果没有放干净，取这个接头，这个接头会冲飞，然后里面有两个密封圈也会被冲掉。我给大家演示一下，如果说漏气的情况，假如说我们是什么位置没有接好，我们来假设一下，把这个地方就是没接好的情况来假设一下，看这个情况，这里就是松的，然后我们来打气，这里压力表指针会下降，哪个地方漏气，这个说明有地方漏气，或者说完全是在漏气，我们就接一盆水，然后把这个出气口的接头放到水里，然后这个地方也全部泡到水里，我们来检查。现在我们看到它冒泡，冒泡的地方就是漏气，然后我们找到冒泡的地方拧紧一点。我们现在在水里也可以这样打，我们压一下，看现在冒很多泡，打起来会冒很多泡，就说明在漏气。我们取出来，把气放完气，给它拧紧一点。一定要放完气才操作，然后这样再来打几下，然后泡水里。这是我们拧紧了以后的，然后有些时候有可能是这个接头这边漏气，现在完全是正常，压力不会下降。然后我们放掉气，如果说打起来漏气，有可能泄气螺丝没有拧紧，这样放在水里打，这个泄气螺丝会漏气的。这就是检查漏气，很多朋友不会安装。好，安装视频就这样。